boa.都去饭堂了，我死救小秋啊！为什么上马你会没有？哎，哼，我们两个对身份故意。门还没有，还没有 ，OK。嗯，你还没有，你是通灵吗？哎，我来了，故意。我跟猴哥出生在那个坑里边，猴哥一动不动的。我跟他说的，我说我跟你报身份，我是猴哥。啊，对对对，我是网红，我直接跟着你走。啊，好好好，我报身份，我是观鸟。对，我是观鸟。啊、你去哪？你去哪？别捞！你别捞！邱可爱，邱可爱，你先听我说，邱。我在坑里面出生，猴哥在那里不知道是上厕所还是什么，一直没应我。我说猴哥，我去对放男跟故意去对身份去。如果我直接第一把就死就一对，然后我就到了那个饭台前台了，站在楼梯那里，他也没说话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我跟猴哥说了，我要给你对身份。然后他说给我再跟我对身份，他直接跟我滚报身份，我不管他对不对，但我这票先点他啊！你们其他人点不点他，我先不说，因为我为了保证我的身份，他跟我撞身份了，因为他上来直接给我报，没有经过就没有就拉扯，直接报了一个身份，直接撞到我身上了，然后我被西西吃了，然后是，大强给我倒出来，但是我当时肚子里面还有个鱼子酱，鱼子酱是不是也被吃了？西西铁皮糊，我受不了了，我说我怎么遇到哪都是怪。我作证，我作证。当时我跟九月两个人听到了小秋狂喊，他说故意穿我身份跟我撞身份了，故意直接说别捞，他就跑了。确实不做好做身份的话，小秋也投票了。我怎么说？要投他吗？哦，他很急。哦，故意非常的急，故意现在跟修可爱撞身份，修可爱直接强势打了一手故意。到故意这里他可能会有两种说法。一就是捞的嘛。我是这个故意报了一个假身份啊。首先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就是说着说着可能是笑了。所以我们这一轮无论故意说什么，我们直接摘耳机，他好像很急，但是急也没有用了，全票打飞，斗于故意。急我。不对，我在想一件事情啊。不对，大强，你给我报，你大强，你给我个解释。大强，这刀是你刀的吗？你得给我个解释啊！我在想一件事情，你给我个解释啊，好吧？我需要你一个解释，然后希望故意能扛住压啊，故意好好发言啊，注意你的情绪。过，感谢听懵了啊！接着跟同珠在一起，好吧？同珠，我们两个在这转圈圈啊。过。九月发言，小龙说的没错啊，最后的时候是在那个锅炉房上面碰到了老六，还有猴哥啊，还有个谁，三人抱团的，对吧？然后老六说刀鱼子酱，鱼子酱有问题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说刀鱼子酱，但是后面秀凯又说鱼子酱被吃了，那朱大强为什么开张西西这一刀呢？是看到刺人呢，还是什么情况？我觉得要聊清楚啊。然后故意穿秀凯身份开局也被我跟小龙听到了，所以故意也要聊清楚，好吧？过。不是，老六，你听我解释啊，我给你一个解释。
我给你报身份，确实是我不对，但是你说你当时咱们两个出生的时候你语气那么硬，我觉得我信你第一把第二把，我想是你我也害怕，是不是？我作为一个好子，我真的很怕被拘，所以你当时说信我的时候，我当时是有点内疚的，我确实给你报了假身份。但是你想想，如果我是坏人的话，咱俩是不是有单独相处别人没有视角的那个状态，我是不是可以刀了你？但是我没刀，是因为什么？是因为我是一个好带身份，我在敏呢、啊、我在考虑到底谁是那个坏人。我为什么刀张兮兮？当时你带队往前走的时候，是不是猴子也在？然后当时猴子说什么，我走后面，我说我也走后面，我就怕到时候好人没了这一刀我也没了的话，你就是不是咱们就是缺一票，所以我说我也走后面。但是张兮兮是什么？从人群当中愣穿过来往我脸上撞啊，我前面就是猴子，中间就是张兮兮，我就在这后边，所以我因为害怕我到了张兮兮。我其实我好带的情况下，我先说我不知道张兮兮是鹈鹕，确实不知道，但是他往我脸上冲了，我也向老六道歉，我确实报了假身份，所以这把投谁我不知道，过。冲你，我知道这把谁是好人带的。首先修可爱，你的情绪啊，我能听出来你是好人。哎，算了，让斗鱼故意说吧。啊，故意发言，朱大强，不好意思啊，全票打飞朱大强。啊，我说一点，你修可爱就会感觉到你捞了，你小温和九月就会立马挂票。我上来是不是遇到了你们？然后我哼了一句，我就走了。这把没办法，修可爱他太捞了，我故意报个身份，就如同猴哥所说，我报个假的，那恰巧跟他撞到了，他以为哎你这个撞到，对吧？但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能够观察你们。九月，你报了什么？你跟小温在那聊，而且是很真实的，只有你们两个在对话，对吧？小温报的通灵，你九月报的网红，别怪我报你们身份，没办法了，得自保了。这修凯捞的嘛，投朱大强，朱大强是狼，知道吧？他上来跟老六报了个假的，结果他刀了人，老六才这样子的。哎，刀了个鹈鹕，出了个朱大强狼，赢了，赢了，过。修凯说话，修凯说话，你是网红，所以我说我挂你是我挂你，他们，你还一这么多人挂我，他们俩啊。哎，票钱不对，我投斗鱼故意。等一下，票钱不对，判断点不对，你是网红哦，狼投我的，三狼投我，哦，两狼加两票，没毛病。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，听我说，听我说，修凯，来来，听我说，听我说，修凯，你听我说，来来来，你听我说，你过来，很好骗的，你我知道，我就故意试下，你就跑了，你都不跟我讲话，你先过来，你我知道，你先过来，先别赶走，但是我没有弹性，我自己刀的啊，自己报的啊，你们应该知道为什么，同珠能替我证明，到至于刀的是好的还是坏的啊。我也不知道，好吧，我直接刀直接爆的啊，前面应该走了一个包包，应该看到了啊。同桌，上一把因为我是好刀，所以朱大强在聊天的时候，我立马就投票了，你知道吧？因为我是好，他要说他是好刀，那我是什么？我直接就投票了啊。然后我跟同桌我们两个也商量好了，好吧？嗯，不。九月凡，那这样马老师应该大概率为好了，对吧，小文？因为我跟小文聊天的时候，最后报身份的时候，只有我们两个人，他能听到我们俩，或者说看到我们俩，那说明他是有身份的，对吧？嗯，那修凯也是好人，那出谁呢？嗯，搞不清楚。我觉得可以弃票吧，过。OK， 这把我为什么那么打朱大强？因为我知道壮壮是好人带刀，然后我没想到他跑去找猴哥。然后到了，然后自己拍进来了。那我感觉弃票吧，还是有什么信息大家要聊一聊。敖哥，不，故意发言。好，日向被拘了，说明他身份被爆出来了。这个刚才朱大家其实上马票型是对的啊，因为有狼冲我，也有几个余额了，对吧？刚才朱大强在发言的时候，大壮投票了上一轮，对不对？所以大强大壮为好道，但是我没敢说，我怕拘他，所以我只点了你九月和小文，但我说了两个反身份。还没有，你是通灵吗？我是网红，我直接跟着你走。
小温报的通灵以九月报的网红。然后到了。不，故意发言。好，日向被拘了，说明他身份被因为拘了我才敢讲的，对不对？秋可爱，你现信我了吧？投谁呀？投包包。来 ，Michael 交给你，我看你怎么说话，聊不动了吧？嚯！我是警长，你张谁谁是警长？斗鱼故意，我就这么跟你聊。我是警长，石大壮到他是正义。你看，他不知道石大壮投的谁。嗯，反正我是警长，我铁警长。因为你小温度上一轮怀疑那个不是，你想一下，我在那个实验室的下面走，你过来问我斗鱼故意哪去了，斗鱼故意哪去了，我是不是和你保持了一段距离？我谁往我身边冲，我是想杀谁的。但是你往我身边冲的时候，你回头走了，你没有再继续追我，所以我没有到你。我一般玩警长，我是喜欢站在那个通道里的。修可爱肯定是那个好身份，因为他踩斗鱼故意去。说他报了他的身份，但斗鱼故意也为好，他证实了你的身份，并没有说出修凯你的身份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也好，你也不用踩他了。他说他看到了九月和小温度聊天，他们两个被那个没有被拘，为什么？因为鱼子酱是刺客狼啊，斗鱼故意报的是假的，在骗呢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在我这是两狼一个鹈鹕全死了。所以斗鱼故意、修凯、小温度、野猪九月，我都能认得下。石大壮他说他是正义，那我在我这儿那个狼坑就是老六了，我就说你们信不信我？信我的话就出一下老六试一试。我们这么多好人怕什么啊？我还有刀呢，我如果游戏没有结束的话，我就去杀石大壮，我们两个双倒，你们再排啊，过了。小温度归票吧，上吧，好像是因为我先挂了故意三狼四票，应该是三狼嘛，走了一个鹈鹕三狼挂了故意升三狼，估计是。请问归个票，七票还是说就是投老六？你说过。说实话，我不是很想投老六，因为鱼子酱不像刺客狼走的。他如果是说是他为什么先投票他才拘啊？我感觉他不会这样。他如果拘人的话，应该会直接拘吧。我想七票啊，我觉得不用这么着急，可以继续盘的。反正因为在我这儿，我感觉老六也不像是个坏的，你知道吧？就是。反而包包刚刚就是他，如果他说他是警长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因为在我这儿我只认修可爱跟九月还有故意包括那个同桌，因为这些都是我刚刚已知的身份牌啊或者怎么样的。但是就大壮的话，我不知道，我觉得可以七手票进去盘。不是兄弟，老六发言，我给你们盘一下啊，这一枪我不知道什么情况，但是因为他叫鱼子酱。所以你可以猜一下大概什么个情况。朱大强开局给我报个身份，你现在警长跳出来对吧？因为枪开了，我也跳身份，我兵员，好吧。开局朱大强给我报了通灵，通灵带刀到了鱼子酱。我现在想了一下，张西西是鹈鹕，他是刺客狼，刺客狼自己枪自己，张西西吃的鱼子酱，那谁去救鱼子酱呢？朱大强去救鱼子酱。朱大强为什么刀张西西呢？因为当时我们几个人一起在实验室，那鱼子酱不见了，朱大强当然刀张西西啦。我走后面。哎呀，你干什么？有道吗？Nice！ 张西西，他妈说错了，那朱大强是狼对吧？那我是啥？我是兵员啊！鱼子酱是不是刺客狼自杀？那我是不是兵员？你还出我？你捞的嘛？你理一理嘛？你整理一下时间线，对吧？那现在你直接排刀口不是最简单的吗？你把石大壮出了吗？我又没刀，你出我干鸡毛？对不对？鹈鹕走了，两狼走了，你排个刀口有什么问题吗？你咋可能出到我身上来吗？你想看，因为他叫鱼子酱，有可能他真去拘了九月网红，或者说去修凯是什么？因为他听了斗鱼故意的发言，没错吧？什么呀，老六，小温是狼，你在这混混沌沌的偷包包啊？小温不是，真能偷我呀？这个老六和包包有问题、啊。小温是狼，包包包饭堂集合。小温是好人，小温是好人。你在跟我拼刀，石大壮。小温好人，蒙了兄弟。小温是好人吧？啊，可以啊，可以。小温好人，对，小温是好人吗？小文为什么好？小文是好人啊，骗你的。同珠他也说他是网红，他不是网红，他是包包呢，包包呢，他是那个，包包呢，包包呢，他是另一个嘛，包包呢，哦包包呢，包包呢，哦那没问题，那没问题，那没问题了，那没问题了，包，那没问题，那没问题，来有什么的，来，有，等一下，牛大，加拿大厅长 ，OK OK， 大壮，我就问一个问题，现在为什么把我杀了就没有一点理由？就是。我跟你说，哎，你刚才刀呢？这个故事有一点点的，我啥也没干呢，关键。
哦，他说的是假的。那你同桌要爆网红干什么？啊，不讲你为什么这回会爆网杆了？以后反正就不聊了，也不聊为什么。你肯定不是，你报了他们真身份假身份啊？我肯定报反着报呀，我反着报了呀。我不晓得，我不晓得第二轮实在是还在找你，何哥，对吧？对吧？哎，对吧？哎，清清爽爽。我是实在事儿，别叨，我还没说着完呢。清清爽爽，清爽爽。不是，何哥，你知道吗？第一局同，我跟你赌，何哥这把肯定不是好人。你赌不赌？那我正好有刀怎么办啊？那我去找红哥，走找何哥，何哥肯定是我这把宝抓墙，我抓宝。どうしたの？宝贝。だって初めてルーシーのお色気作戦が効いた